春节假期，台北动物园人多到满出来，光一天就吸引将近4万人入园。来到动物园，像这样子看着动物打卡拍照很舒压，只不过动物被看久了也会累。听听看，这个噪音时间久了，可是会精神疲乏。看着它，但其实有一些，也许是小朋友或什么，他们其实是会有尖叫声，或者有些甚至会做一些喂食的动作。其实对我们动物来说，都会是一些干扰。坦言有影响，毕竟时间久了，可能会变成这样子。常年关在单调水池里的海豚跳出水面闹轻生，或是厌世的牛爬上顶楼一跃而下，就怕悲剧真的上演。动物园就 iVoting 提案支不支持动物园增加休息日，30579人投票，有3万多人赞成，高达98.3%。最快明年开始，动物园6月将休园2个礼拜。动物真的蛮需要休息，他们也有想要有一点自己的空间。我是觉得太久了，2个礼拜没看到动物。他们可能难过吧。我是不赞成的，因为很多人都蛮喜欢动物的，就是会失望。看不到可爱动物，民众舍不得，但人被久盯也会累，还是多体谅小动物吧。30全黄金城周凯台北报道。